爸，这喝了之后咳嗽不会好怎么办？热咳就是说白天咳比较厉害，那么晚上呢就没有那么咳。然后呢，它的痰呢是黄色的，呼出来的空气是热的，所以呢热的话我们要用凉的方法，所以我们可以用就是可乐加这个梨啊，可乐拿去炖一下，然后放一个梨下去，就是一起炖，然后喝的也就会好。那如果没有梨的话，直接可乐拿去炖温，然后喝下去也是可以，那是最简单的方式了。然后呢，第二种方式就是说，我们可以用薄荷啦，如果买得到薄荷的话，就用薄荷了，薄荷加白糖煮一个汤喝下去也是可以。OK，谢谢爸爸。What's wrong and why you never said you